大家好，我是 Paul， 周一到周五英文起读。这一篇呢是我的同事 Don 给我看的，他这边我觉得不错。Milkweed butterflies tear open caterpillars and drink them alive。这讲的是有一种蝴蝶啊，它会吃自己的同类，毛毛虫。你看毛毛虫是不是可以变成蝴蝶吗？那为什么要吃它？这就是一种吃同族的概念吧。OK， 食人族也是这样的概念，这叫 cannibalism。等一下打给你看。所以他会把它撕开来 ，tear open 这个词就撕哦。那我们讲过很多次 ，tear 是眼泪，发音不一样 ，tear， 所以 tear down caterpillar 就毛毛虫，然后把它们活生生的喝掉。所以这个 alive 就活的。那这边考试会考什么呢？考试会考的就是这个 alive 绝对不能放在名词的前面做修饰，它只可以是后面的补充说明。所以啊，这边就打几个句子给你看、哦。所以大概是这样 ：So somebody do something to something。然后呢 ，alive， 所以这个 alive 是补充后面这个 something 的一种后面的补充资讯。好，所以假设你在路上看到一只鸟死掉了，然后就说哦，这个鸟不是活的 ，right？ 所以你可以说哦 ，this bird is not alive， that's okay， 因为你 alive 放在 the bird is not alive 的这个后面这样子。你如果说 this is not an alive bird， 即便你的 an 有用对，因为 alive 这边是 a 开头，你来一个 an 当做它的一个那个单位词。可是它的文法还是错的，因为这个 alive 就是不能放在名词的前面。OK， 其实这个观念在很多很多其他的 A 开头的字也都是有的，像例如说 afloat 叫做飘着啦 ，asleep 叫做睡着啦 ，awake 叫醒着啦，所以这些 a 开头的词啊，通通都只能放成后面的修饰，不能放在名词的前面。OK， 所以你说 I am asleep， 我是睡着的状态。这句话听起来非常没有逻辑，因为你就是睡着，你不会讲这句话。I was asleep, probably, or my dad is asleep. 可是你不会说这是一个睡着中的人。This is an asleep person. 啊，对不起，这就错了。好，这里听懂就好。所以我们往下看的话，他说这里说好，反正你看这蝴蝶吃它的毛毛虫，对不对？那我们来看 ，Not all caterpillars grow up to be beautiful butterflies. Some become living milkshakes for their dads, who guzzle caterpillar body fluids to attract the ladies.好，蛮可怕的哦。很多可以讲的地方，并不是所有的 caterpillar 都能够长大成为美丽的蝴蝶。Not all caterpillars grow up to be beautiful butterflies， 因为有一些就被吃掉了。So some become living milkshakes。所以你看，这里这个 living 就用对了。你如果这边说 alive milkshake 就错了，活着的这个奶昔，奶昔一个观念蛮，这画面蛮可怕，可是好像还蛮精准的，因为你知道软软的嘛，好像就奶昔一样，所以然后蝴蝶把它喝掉这样子。So they become living milkshakes for their dads， 他的爸爸，他们的爸爸。那这些爸爸们呢，逗点 who 来把它补充下去。你看拟人法哦，就 who 变成是一个爸爸这样，蝴蝶。Guzzle 这个词很有趣，我对这个字最印象深刻的用法在于，我们以前说开车哈，开那种很耗油的车，我们就叫它 gas guzzler。很多美国人事实上是很喜欢，我管你什么环保不环保，总之我就是要开大车，那大车当然就耗油，所以 gas guzzler， I drive a gas guzzler， OK， I'm a proud gas guzzler owner， 所以 gas guzzler， 那 guzzle 这个字你大家就可以理解了。好，所以这爸爸们会 guzzle caterpillar 的 body fluids， 所以这两只是走在一起的，不是 caterpillar body， caterpillar body， 而是 caterpillar 的 body fluids， 所以 body fluid 叫做体液 ，fluid 就是液体的意思。所以他们会喝掉这些 caterpillar 的体液来吸引异性，为什么？什么叫吸引异性 ？To attract the ladies， 怎么会喝这个可以吸引异性呢？所以我们往下看下去。Recently， 最近 ，scientists reported the first evidence of butterflies sipping from the bodies of caterpillars。所以他们找到第一次有证据，就是蝴蝶啊 sipping from something。sip 这个字就是吸喝东西这样子，这就是 sip。Okay， so they're sipping from the bodies of caterpillars。所以从他们身体吸东西，不管是死的还是活的。好，所以这个前面的那个标题有点 catchy 哈，可是事实上他们死的也喝就是了 ，dead and alive， dead or alive。They observed adult milkweed butterflies in North Sulawesi, Indonesia， 反正一个地名。所以他们观察到，就是成年的这个 milkweed 的这个蝴蝶啊 ，using tiny claws on their feet to scratch wounds in caterpillars' bodies so they could lap the liquid that oozed out。好，所以他们用小小的爪子 ，tiny claws on their feet， 脚上的爪子，
来干嘛呢？来抓出一些伤口。Scratch 这个词就是抓，我这边都有先打好一些笔记了。OK， 所以 scratch 一些后面这个字叫 wound。那我们上礼拜讲过这个字，反正就是受伤伤口这样子。So scratch some wounds 在 caterpillar 的身体上 ，so they could lap the liquid。所以 lap 这个字哦，这里的用法相当的特殊，因为我自己也傻了一下，这个 lap 我一般理解不是这么用的哈。一般我们理解 lap 这个字大概有两个地方，第一个就是跑操场跑个一圈，开赛车赛道赛个一圈的那个一圈就叫做一个 lap， OK， so first lap， second lap， final lap， 最后一圈就 lap。那另外 lap 的意思就有大腿腿上，所以我们讲说那个笔电啊，笔记型电脑通常可能放在腿上使用嘛，我们也叫它，我们除了叫 notebook computer 之外，也可以叫它 laptop computer。那桌机就叫做 desktop computer， 所以 laptop 跟 desktop 这两个字不一样。好，所以 laptop， 所以 lap 有腿。也有圈，那这边的 lap 呢，只是用舌头去给它舔东西舔起来，所以有这么一个很特殊的动词用法。我刚刚有去查找一下，确认一下，的确是这样子，就用舌头舔起东西。所以他们就 lap the liquid that oozed out。ooze 这个字就是缓缓的流出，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有趣的，似乎是个声状词哈 ，ooze out 很酷的一个字。所以他们舔出这个流出的液体，酷。All right， 再看一段，也就是最后一段了。没有 butterflies。Seek certain compounds produced by milkweed， 所以他们会就会寻找一些这个 compound 这边的意思就是化合物，所以他们找一些化合物，那这化合物是被什么生产出来 ？Produced by 被刚说的这一种特别的 milkweed， 这好像翻译成乳草之类的哈，所以被乳草生产出来的这些 compound 他们是要的，那后面有一个补充，就补充一下为什么干嘛的呢？所以这个 compound 呢，所以逗点 which。Repel predators and help the butterflies produce pheromones that attract females. 原来如此，所以这个 compound 能够 repel 这个字就是驱赶开，所以有一个词叫做驱蚊液，我相信你知道，所以驱蚊液喷在身上，蚊子就不近身，所以这个东西可以 repel insect, repel mosquito. 所以我们就叫它 insect repellent, 所以 repellent 变成它一个名词用法。所以它可以 repel predator， 那 predator 就是你的猎食者，那你就是它的猎物，所以这两个东西都把它记起来 ，predator 跟 prey， 这两个都是会在托福雅思出现的字哈，就讲到生物学的时候 ，OK，predator、okay? and prey， 这 prey 跟祈祷那个字发音一样，但是拼法不同。好，所以它能够生产出这个excuse me， 它能够 repel predator， 然后 help the butterfly produce pheromone， 帮助 butterfly 生产出费洛蒙。那这费洛蒙可以吸引异性，所以原来如此，他们要这个 compound 是因为能够吸引异性。OK， 好，那就因为 caterpillar 一直吃那个树叶嘛，然后他们就身体就塞满了那个 milkweed 的这些 compound。So since caterpillars are stuffed with juices from chewed up plants， 所以被塞满了 ，stuff 这个词是塞，所以他们被塞满 ，they are stuffed with what？ 塞满什么 ？With juices。From chewed up plants， 所以 juice 就是你知道那个汁液，这个 chewed up 就是整个咬碎掉了的，所以 chew 这个字就是咀嚼这样子啊。Plants 是植物没问题，所以因为这个句子有 since 开头，所以因为这样，所以怎么样 ？So they make an easy target， 他们就成为一个很简单的一个猎物了。For 什么呢 ？For 能够想要吃这些，能够想要来这一个。I don't know， 你可以把它比喻为是这个他们的威尔刚吧。OK， for butterflies looking to chemically boost their attractiveness to females， 想要能够来增强他们对异性的吸引力的这些 butterfly， 可能就会来我找一个毛毛虫吸干它，它就能够吸引异性了，以及比较不会被猎食。OK， 好，所以刚还有看到最后一个字，我们前面说了，他们就是一种会吃自己同类的一种生物，所以这叫做 cannibal。这个字也的确出现在托福雅思里面，所以人类啊，食人族其实也就叫做 cannibalism， 就是食人的 idea 这样子，食同类的。好 ，anyway， 我们来做一个复习的动作，这是我现在在我的影片中希望能尽量做到的事情。所以我们就不要看文章，我们来光是看笔记，能不能记起来我们今天看到一些什么东西？好，大家一起跟我做。所以，butterfly 会干什么事情呢？它会把这个 caterpillar 给撕开，对不对？Right? 所以 tear up 他们的这个背后的皮肤，还记得刚刚讲的是 scratch 有没有抓伤它 ？scratch 一些 wounds，
那它的体液汁液就会流出来，那体液就叫做 body fluid， 刚刚看到过，希望你有印象。OK， 那流出来之后，他们就可以吸它，有 sip 这个动词，还有刚刚的 guzzle 这个动词也是。那它流出那个体液出来，我们用的字 ooze 这个字 ，so the juices start oozing out and they begin to suck on it， they begin to sip on it， to guzzle it， right？ 好，所以这几个都没问题，甚至有 lab 这个字也可以，我们刚刚看到过。那刚刚也讲到 laptop 是腿上的，那笔记型电脑用这个字 desktop 的话就是桌机的。那他们为什么要这个？因为他们能够吸引异性 ，like attract the ladies， 所以他用的这个 compound 这个字就是一个化合物。其实它也是像例如说，军营也用这个字 ，military compound 也是哦，所以反正聚在一起叫做 compound 就是了。好，那为什么要这个东西？因为它可以来去驱赶开他们的猎食者，所以它可以 repel 它的 predator， 所以他们自己就是 prey。那我们刚刚也说了，如果说你要防蚊液什么之类的喷在身上的话，那个叫做 insect repellent。insect 这个字就是昆虫的意思。好，所以它能够分泌出 pheromone。Secrete 没有讲到，不过想到这个字就是分泌 secrete， 所以可以 secrete 出它的 pheromone 就能够吸引异性来 attract their mates basically。 OK， 好，我们今天讲到这里够了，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